Welcome to Mrs. Moonlight's Creative Corner.耶和華是我的亮光，是我的拯救，我還怕誰呢？耶和華是我性命的保障，我性命的保障，我還懼誰呢？耶和華是我的亮光，是我的拯救，我還怕誰呢？耶和華是我性命的保障，我性命的保障，我還懼誰呢？有一件事我曾求耶和華，我仍要尋求，我仍要尋求。有一件事我曾求耶和華，我仍要尋求，我仍要尋求，就是一生一世，一生一世，一生一世住在耶和華的殿中，一生一世，一生一世，一生一世住在耶和華的殿中，瞻仰他的榮美，他的榮美，在他的殿裏求問，求問。耶和華是我的亮光，是我的拯救，我還怕誰呢？耶和華是我性命的保障，我性命的保障，我還懼誰呢？耶和華是我的亮光，是我的拯救，我還怕誰呢？耶和華是我性命的保障，我性命的保障，我還懼誰呢？有一件事我曾求耶和華，我仍要尋求，我仍要尋求。有一件事我曾求耶和華，我仍要尋求，